旅行遇见新自己，幸福新世界。幸福越南下龙湾之旅，今天是第二天，又来次的来到整个下龙湾。今天是9月18号，2018年，是一年一度的教师节。我来看一下，非常漂亮的部分。这边是整个下龙湾最美的地方啊，可以看一下。那人也不少。OK， 旅行一件幸福新世界，下龙湾之美。